是哈，其中两派，我个人觉得我可以接受。最新的是这个是我现在在跟着甲骨文的一个权威老师许敬雄啊，许教授，他认为说这其实是一个像一个碗或一个脸盆，那这是脸盆的底部。那当我们洗好手，要来把这盆水呢处理掉，怎么处理掉？就把它倒掉。倾倒，所以它本来是横的，那就把它立起来，立起来水就流光了。所以我们要把那盆水倒光这件事情是很容易的，就是举手之劳，倒光所以它就是形容这个感觉。再者是把水呢倒光这件事情是很日常的，是易有这个不易变易还有一般的容易。这个是很容易做到的嘛，日常的。那另外就是说，它每次倒的水的那个感觉是有变化的，不是像电脑画的一模一样，它变化的，所以也可以符合《易经》现在所表达的那个三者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一个是讲这个那是水盆倒水，倾倒这个水。第二个呢，是在想小鸟展翅，然后扇动，那这种小鸟展翅扇动应该能够理解那扇动的时候呢，它会不断的震动它的翅膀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画的这个是属于这种形，就是中山王。中山王是写一个类似这样子的感觉，中间一个点，然后呢弯弯曲曲的写一个这个形，左上角写三个横撇，就是中山王，这样。那中山王这个字形呢，它是说像小鸟一样的展翅振动，那振动呢，翅膀每一次都跟人类不同，人类没有翅膀不能体会，那它展动翅膀是很天生的，天生就是很容易的。那它每一次振动的频率还是有变化，所以是变异的，就是然后它的这种振翅这个事情对我们而言它是不变的，它很厉害，对不对？所有鸟类都可以，对我们而言是真的很难想象。所以这个四的另外一个解释是鸟类呢展翅扇动翅膀，在我接受。那虎我是选了一个老虎的上半部，我们称为忽部。这忽部其实上面的横画跟直线，我们之前有讨论那新同学不知道，上面这个直线跟横线就是老虎的耳朵，上面这个横钩横撇，横就是老虎的上嘴唇，后面的钩呢是它的后脑勺，然后中间七的横画就是它的下巴。横画的这个右边也是属于后脑勺，七的直线就是老虎的嘴巴侧面，到七的横画就是它的后脑勺长了鬃毛，长了鬃毛在七，那这个撇呢就是老虎的牙齿，这样，那我们就用老虎的上半段没有角，跟它的背部到尾巴那一段，就是忽部可以很多的老虎的上半身都拿来。跟老虎有关系的，或者是形容跟虎的音，它是一个形声字的时候，会用到这个部首。那我们就当做老虎就对了就在中山王或者是春秋战国时候，有很多忽部的字，蛮多的所以我们就直接用一个字。我找到了中山王这个字，中山王有个这个字，我写给你们看这是老虎的耳朵，它写成很像一个人在那里这个溜滑板。立安会溜滑板吗？不会，燕西也不会，像不像一个人溜滑板？然后呢，这是底下的滑板，总之就是我们刚刚说的，老虎的上面的上，这个上嘴唇，到后脑勺，再到下嘴唇，然后再到牙齿，两个牙齿，然后这是它的前脚，这是它背部一直拉下来，然后呢，它这里有个弯弯的很酷。一个点点，这个弯弯的，这个竟然呢，就是
他们的翻译啊叫做呼呼，就是呼。那我们推测应该是相当于这个呼了，相当于这个呼，就虚字，虚字用呼。那也有说当做呼唤的呼 ，OK。总之呢，它就是这个字，它就是呼。那我就去找了这个耳，耳就是你啊，啊，它上半部是这样，中山王呢是写作这样子。那底下不写，底下如果写的很复杂，这样。那据说是古代在养蚕的时候啊，要让这些桑树之间呢彼此能够连接，上面绑一个棚架，把这些桑树呢全部都绑在一起，好像这种豆子一样啊，一个一个全部上面都是棚架。然后呢，蚕吃的这棵桑树叶子吃光了，就爬。沿着这个棚架跑到另外一株，所以它对于蚕的那种吐丝啊，还有它的整个生产啊，产量大增啊，是一个很厉害的工业的手法。那这个字的感觉就是现在的这个国字，耳，耳的闽南语呢读作逆，其实呢就等于是这个你啊，等于这个字，那也等于是这个字。这样，所以它后来变成我们的第二人称代名词“你”。可能当时的这个养蚕的事业啊，对很多很多人都有一些这个帮助，所以这个字变得很重要。后来才被假借，或者是被拿来特用为“你”这个人称的代词，可能是这样啊。那这个还是没办法考证，只能说是这样。那我们现在的“你”啊。是利用了上半段底下那个棚那个桑树的那些不去管它啊，那些搭的那个枝枝架架不管它，就上面这个是最高的棚顶的那个棚架来当做这个字，所以它刚好长这样啊，只是上面多了一个这个，然后底下这个呢跟呼的中间底下这个重复就被我赚到了，所以我就直接写四和离啊，就直接用。那中间这个我，你要画不画都可以，它有个点点，你要画不画都可以。啊，要画的话，我们就帮你点上一个点点。就可以了。这样，就这个字，素火林，啊，这也是无论是宗教性的基督教。啊，什么宗教还是都蛮好用的啊。那自由山山海味是我